夏天孩子爱出汗，不是脾胃虚就是缺钙，那你就这样做。两块一根的排骨剁好后，千万不要焯水，洗净血水后直接下锅加姜片爆炒，然后再加开水使美拉德反应最大化，大火煮五分钟。这样炒过后的排骨再煲汤不腥，会使汤变得更浓更白。扣盖小火煮50分钟，裙带菜中含有丰富的钙和海藻酸，它的含钙量是牛奶的10倍，一次只需一丢丢，用冷水泡发后切成小块，加入胡萝卜和山药，再煮15分钟。最后我们才放裙带菜，调味只需放盐即可。这样做的排骨汤营养丰富，汤鲜味浓，孩子们特别爱喝，我一个星期至少要煲3次。